如果呢，您都已经做完了，假设这样都做完了，那我们再补充一下，就是，问一下，请问 PowerPoint 里面投影片跟投影片之间切换的时候可以有什么？那个叫做什么效果？转场特效，对不对？请问这里有没有？你觉得有没有？应该也有吧。哦，动画是字的动画。哦，过渡，抱歉哦，我弄错了，叫过渡啦，它叫过渡。所以如果你要怎么切换，有没有在这里有？所以这个你自己决定哦。那另外呢，左手边这里你可以看到每一张投影片的时间有没有露出来？预设如果你没有任何东西，一张投影片就3秒钟。如果你觉得这样时间不够，可以从右手边这里，有没有可以从这里修正？好，这个你可以自己决定，因为有时候也许你需要显示时间比较长一点。原则上至少我们都会有3秒钟嘛，因为3秒钟感觉很长，但是看的时候其实很快就过去了。好，最少都要3秒钟，这样了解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就到这边有一个储存，有没有？储存。好，这个是它的专案档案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存起来。我建议你可以放一个资料夹哦。好 ，OK， 它的副档名就是这个 ，Active Printer Project， 这样可以。好，储存。那我们先看一下，回到桌面，你看一下。标准的话，你如果存好了，它像这样有一个档案，有没有？好，有一个在这边。那有些时候，如果你影片比较大，它还会有一个资料夹，来帮你放那些影片啊，还有声音档案。所以你以后如果要用的时候，记得连那个资料夹一起偷走哦。那如果你档案不大，它就会直接放在专案档里面，有没有变81 MB 了？哦，这个是档案比较不大的。好，这是专案档怎么储存？那我们回到刚刚这边来，如果你做好要输出在哪里，有一个叫导出，导出这里，导出的部分呢，前面这一段都是免费的，后面这个变成什么 Word 啊、PDF、PowerPoint 啊，还有网页的 HTML 互动的，这就属于付费的。但是我们讲过，付费的你还是可以用，只是输出的时候会有什么浮水印。好，所以我就直接变视频，就变视讯，点一下，您就可以看到它预设就是 MP4 的格式，有没有？然后您可以自行选择你要放的位置。好，就放在这里。那输出的时候呢，当然就跟你的影片长短有关系，哈，就是这个时间的长短，就这样直接输出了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所以这个真的很简单的一个软体，您要制作教材会变得蛮容易的，而且都不用跟教发中心说有没有学校有没有买，有没有，直接拿了就走，光明正大就拿走了，这样，好、哦。